Hello， 巨大车业的朋友们，大家好。那最近常遇到8代奇美、9代奇美的后脱翼梁哦，或是后牛腿损坏。那损坏的地方通常就是指这一个铁套哈。可以看到这个铁套，一般来讲，因为它是承受最大的一个应力啊。这铁套这样可以看得清楚哈。那通常在用撬帮的摇的时候，这个铁套可以很明显的就撬开来，不用用很大力。甚至有时候它会出现已经是裂损了这样子，甚至已经很大的间隙，甚至用手摇就摇得动，这样是不行的。那所以早期的换法的话是把铁套做更换。那因为它全车看起来的部分大概有后仰角的一个铁套，里面那一颗跟外面这一颗，然后再来的话是这一颗这个是后下支臂铁套。然后在里面是一个大的铁套，那还有这一边上面一个是仰角铁套，那这个仰角通常是跟着仰角调整器一起所以其实它林林总总有大概有1、2、3、4个铁套，所以我们会建议是说，既然要换铁套的话，那现在有供应所谓的整理总成件那把它做更新就可以。你可以看到整理总成件的话，基本上它的结构是完整的，它把所有的铁套都把它做更换掉，然后再重新做喷漆。那这样的话再给予1年的保固，比我们自己用压床压铁套，第一个来得快，第二个说实在话啦，我们在压铁套的时候能给的保固可能就3个月，甚至有时候我们不敢给保固，因为其实有时候这个固定支架呢，它的状况百种，有的状况很烂的，已经生锈到脆皮酥了，或者是说它已经变形到一个不行。那提供给各位一个另类的一个维修方式，因为巨大车业的朋友们，大家好啊！那现在出来试车主要这一台是我刚换完的8代奇美它的后牛腿总成件那我们是用整理件的方式呢换上新的铁套这个材料商有供应。那换完之后，我主要是来试车看看有没有其他的异音然后再来的话就是顺便来体验一下，跟大家分享这个更换完之后的一个行路表现。OK， 那这个铁套呢，我刚刚前面的这个解释已经有跟大家说明了。有时候我们可能是因为使用太久了或者是说可能车体有经过撞击有变形，所以这些铁套都会变成是比较直接的消耗品。那它的使用年限呢不一定，那有的车友会问是说可能5年、3年8万、10万其实这个还是要看使用的一个路况那路况越差的话，它的寿命就越短所以其实没有一定那有的车友就不要太执着于在说我的才开10万公里就坏掉了，有的才开这个8万公里就坏掉了。我想每台车的状况是不一样的好，那我们现在行路表现呢，可以感觉到原本车子乘坐的柔软度都还有，但是对于这个路感就是比如我们有补丁减速条桥接缝的那种路感会变得比较明显直接。那我们可以尝试一下高速过一下弯那我们现在时速大概是60左右，我们过一个大概70度的弯那车子的下沉的摆幅就没有那么大了因为铁套的部分呢会吸收所谓的这个作用力所以就会觉得说侧倾的幅度就没有那么大。好，我们现在换车道它整个也是稳定性很好。那原本的状况是我在试车的时候，我发现其实在高速可能在70、80的时候会觉得车子好像会有点飘飘的部分还不是前轮是后轮简单跟各位分享一下那这个铁套更换完之后呢，对车子的行路表现跟其他零件好比它连接的避震器仰角这些都是有帮助的，会延长其他零件的寿命。好，简单分享我们下次见巨大车业下次跟各位再分享，拜拜。